王周杰伦他行程满档，粉丝都很担心他年底到底能不能够顺利的出专辑。结果呢，昨天周杰伦在香港演唱会上是突然献唱了2首新歌，给粉丝惊喜。其中一首歌，这个歌名曝光了，叫做《听爸爸的话》。由于周杰伦他曾经写过一首给妈妈的话，也是格外的引起了关注。而另一方面呢，整周太太昆凌，她上谈话节目被拷问恋情，不小心透露，可能已经跟周董住在一块了。不光四射，周杰伦19号在香港举办演唱会，周氏情歌让粉丝听得忘我。要发新专辑的周董给惊喜不手软，突然在现场抢唱2首新歌，其中一首抒情歌名叫《听爸爸的话》。由周杰伦亲自填词的情歌，歌名恰好跟以前这首歌很雷同。网友开玩笑，等周董结婚后会不会再来一首听老婆的话？而准周嫂昆凌19号上节目也不小心漏口风，被主持人问到周杰伦睡觉时是否会打呼，昆凌坦白说没听过。显示2人已经进入同居生活，昆凌私底下还昵称周董周，两人现在喜事将近，一举一动都是焦点。记者许忠颖、林金祥台报道。